宝宝，我们来学认字啦。妈，妈妈的妈。奶，奶，奶，奶油蛋糕。妈妈，我想吃蛋糕。一学习就神游，你就不能认真点吗？就知道吃。妈妈别心急，宝宝这种行为恰恰说明他很聪明，只要好好引导，很容易一飞冲天。这种聪明的懒孩子一般都有下面这四个特征。一，说话头头是道，像个小大人，父母经常被反向教育到无话可说，好气又好笑。爸爸，你的臭袜子又乱扔，小心你老婆发脾气。二，上课经常神游，但成绩却是中上游，老师最常跟你说的话就是，你家孩子挺聪明的，就是不太用功，上课啊总走神。哎，这孩子从小就这样，三分钟热度，注意力总是不集中。三，学习能力强，遇到问题总能想出不一样的解题思路，但就是不爱做作业。哎呦，这些我都会了，为什么还要做呀？四，心思敏感细腻，很容易共情。这个小猫咪太可怜了，但脸皮薄，经不起批评，抗挫能力差。上面这些特征，你家孩子中了几点呢？